今天能够与各位弟兄姐妹一同敬拜神，分享神的话语，这个是神的恩典。我们现在活着一个充满危机和关键的时代里面，所以我们要更多的依靠神。我们看到6月24号星期五，这英国公投就要脱离欧盟，这个好多人想不到的，前一天还说不会通过不会通过，忽然星期五早晨就宣布通过，弄到整个世界的金融系统都过着好像一个过山车一样，一跌跌下来，然后慢慢想一想还没有这么差嘛，就上去。但是有好多的经济学家说，这个可能带来全世界的经济的衰退，我们要再看看。他们公投要离开欧盟的不容易解决的问题，里面的原因是错综复杂，但是最大的一个问题，按照他们所说的，因为只是难民，伊斯兰教的难民跑到澳洲，澳洲是欧盟里面没有国界的，他们没有办法拒绝他们，因为按照其他的，他们通过什么难民来到的时候，你就要接受。他们说没有国界的这个政策，他们在经济上、在文化上、在政治上没有办法可以接受。这是伊斯兰教的难民，因为里面也有好多恐怖分子混进去。我们就看到这个6月29号星期三，伊斯坦堡他的首都的国际机场有2个恐怖分子进去，用枪来打死人，然后引爆那些炸弹，人肉的炸弹，结果有45个人死亡，有239人受伤。这件事发生是跟土耳其跟以色列国公开的宣布，他们要维护这个他们正常的邦交，过了2天就发生这个事。然后我们看到7月1号早晨 Bangladesh 的首都有一个好高级的餐馆，里面有9个伊斯兰教的恐怖分子跑进去，劫持了33个人质。然后警察呢，特使的部队要攻打他们，结果24个人质被杀，2名警员身亡，只有13个人被放出来。放出来人就说，里面的恐怖分子就问每一个人，你可以念一节《可兰经》的经文吗？那20个人不懂，念不到，所以叫受害被杀。现在知道的20个人里面有9个是意大利人，因为那是高级的餐馆，是外国人去的地方。9个意大利人，7个日本人，3个是美国的大学生。伊斯兰教不是基督教，不要把这2个混在一起。伊斯兰教所相信的神不是我们所相信的神，我们所相信的神是派他的独生子来这个世界上为我们死，使我们的罪得到赦免。伊斯兰教就是你为阿拉神死了，你就可以上天堂。伊斯兰教里面有好多是根本与基督教完全不一样的人的东西里面，
所以我们要小心，不要误会，以为伊斯兰教所拜的神就是我们所敬拜的神，两个完全不同，里面的教导也完全不同。所以我们这个时候要好好研究我们究竟信什么，免得我们稀里糊涂都不知道我们信什么就跟着他们走。那伊斯兰教里面有一个叫做 Sharia Law， Sharia 这个是亚伯罗语，就是道路，就是方向。Sharia 法律就按照可能经与他的教主的教导也判行的法律。现在在德州 Irving 这个城市，有一群伊斯兰教的团体要求在 Irving 这个城市里面，除了美国的法律，也要行这个伊斯兰教的 Sharia Law。 那个市长不批准，现在还在辩论，可能一通过以后，就整个美国里面第一个接受外国法律进到美国法律的城市。我们是活在一个好危险的时代里面。以前已故的美国总统 John Kennedy 他说，我们好快把人类放在月球里面。今年奥巴马总统说，今年我们把男生放在女的洗手间里面，他也成功了。他吩咐所有学校都要按照这个规矩，如果学校不准，不是按照这个规矩，联邦政府就不给钱给当地的学校。所以好多家长就抗议，把他的儿女都拉了出来，放在私立学校或者放在 homeschooling 里面。所以你看到这可是男女性混乱的时间，那个 target store 也用这个规矩，他的洗手间男生如果那一天他觉得他是女生可以跑进去，不用什么证件，不用什么医疗的证明他是女生，这样子他可以进去。曾经一个爸爸带一个女儿到他家，他女儿要去洗手间，那么爸爸就站在门口守住那个门口，忽然看到他一个中年的男人要进去，他挡住他，不准许他，两个吵起来，然后经理出来，经理对这个爸爸说，你犯法了，为什么不准许他进去？所以好多人就说，我们背个这个 target， 他怎样去处理不正常的，我们带小孩子去 target， 遇到要去洗手间的时候好危险的，不知道哪个男生跑到女洗手间做什么事。但是 target 说 We don't care。所以啊，我们看到今年十一月的选举，总统的选举是十分重要。但是好多人问我，两个都不是完美的人，你选哪一个？有好多选举的时候，被选的人都是不完美的，你怎么找到一个完全完美的人被你选出来？那个完美的人常其实不存在的。所以在这个环境之下，在两个不完美的人里面，你要选一个比较完美一点，没有怎么坏的，就是这个人选出来对国家对人们对道德都宗教比较好一点的，只有这样子。英文就说Take the lesser of two evils，
两个都是衣服都是坏的，就哪一个没有怎么坏的。这个好重要，因为以后会不单只影响前面四年的时间，还有二月份有一个保守的联邦高等法庭的法官在德州度假的时候忽然死亡，他是怎么死现在还是个谜。他死了以后要补上几个大法官，奥巴马总统要立刻补，但是其他人不准许，要等新的政府来补，新的政府来提补这个人是好关键性。因为在这高等法庭里面，自由派跟保守派现在是平的，这个死掉了，一下子换一个自由派的来，就一面倒了。而且这个大法官是终身制的，不是四年就完了，影响这个美国好多年的时间。所以我们是活在一个充满危机好关键的时代里面。还有我们看到因为这个天气变化啊，空气污染啊，还有那些食物啊，都有好多真真假假的混在一起，有假奶粉啊，有炸鸡蛋啊，有炸这个蜂蜜啊，还有美国里面有好多的食物都是改变了它 DNA 种出来的，那个对人的影响有多少。我记得我大概十年前到北京来做培训的时候，我们到清华大学的餐厅来吃饭，每一次吃饭的时候当地的长老就喂谢饭，谢饭的时候他每一次都说，神啊，我不知道哪一盘东西有毒的，请你来洁净他们。那个时候我坐在那里给我吓坏了，那都是，这个是清华大学吗？现在我们在美国也不知道那些东西有毒的，看到就有好多的青年人年少的时候有心脏病，那些没有吸烟的有肺癌、鼻咽癌，那些东西是怎么来的不知道。所以在这段时间里面，我们更需要我们的神，更要紧握着我们的神来跟着他来走。我们看到诗篇第十六篇是大卫的经诗，他是遇到好大的危难，一开始的时候他就说，神啊，求你保佑我，因为我投靠你，我的心啊，你曾对耶和华说，你是我的主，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还有后面你看到他也提到他好像遇到一个好大的困难，面对死亡，他说，因为你不将我的灵魂撇在阴间，也不叫你的圣洁见朽坏。这个诗篇是大卫没登基前一直被扫罗了追杀的时候，他有时候更是好像跟死亡才差一步那都晚上他写了这个诗篇。所以你看到一个属神的人，他遇到困难的时候第一步是怎么样？第一步是不是惊慌，不是乱跑，乃是来到神面前求神来保佑我，因为我投靠你，我的心曾对你说，耶和华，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我的好处不在里外，就是说在我里面没有什么好的东西，我所有一切就是你的，你就是我的一切，所以我就立刻的来投靠你。所以当我们遇到困难，遇到一个不如意的事，遇到一些疾病，遇到
这个我们医生化验出来的结果告诉我们的时候，我们第一步要来到神面前来投靠神。耶稣用五饼二鱼使五千人吃饱以后，他就吩咐门徒，你们坐船到对岸，然后他上山祷告。那个晚上他们这船在这个加利利湖的时候遇到大风浪，他们好惧怕，问耶稣在海上面来走，他们惧怕，耶稣说是我啊，不是鬼怪。然后彼得就说，你可以在水上面走，我也可以了。耶稣说你来了，他就离开了船，跳在水里面。有时候神要求我们 要在水面上走的时候，就要离开我们安全的地方，但是离开我们安全的地方，我们要倚靠主。彼得一跳在水里面，看到这个风浪这么大，就惧怕起来，他立刻做什么？主啊救我，这个短短的祷告主耶稣都听到，把他拉起来，小心的人啊，就拉到这个船上面。祷告不用太长，只是从真心从里面的来倚靠神，主啊救我。遇到危险的时候就需要这个祷告，主啊救我啊，神啊求你保佑我，因为我投靠你。所以你看到大卫遇到这个面对的困难，死亡的威胁的时候，他首先是往上看，往上看以后，他就往周边来看。我们看到他在第三节就说，论到世上的圣民，他们又善又美，是我最喜悦的。他看到周边的有一群是属神的人，这一群人是又善又美，他就要亲近这一群人。他也看到有些拜假神的人，他就远离这个拜假神的人。所以我们每一个信靠主的人要常常来教会，与我们这一群的属神的认同起来。有好多时候遇到困难，遇到疾病的时候，神垂听我们的祷告，但是神会透过教会的弟兄姐妹来帮助我们。如果我们信了耶稣，没有来教会与弟兄姐妹有交往，彼此认识更多，那么神要差派来帮助我们的人，我们不知道从哪里来。还有我们应该参加我们的事报小组，在事报小组星期五晚上的查经，或者我们的团契里面，星期四的团契里面，我们就更多的与一些与我们年纪差不多的、背景差不多的彼此更多的认识。彼此更多的认识的时候，彼此的帮助、彼此的关顾，这个是重要的。我们这个教会不是小组教会，小组教会不是这样子的，但是我们的教会是有四包小组的教会。所以这个四包小组是好重要，教会是耶稣基督的身体，身体里面有好多的四包组织起来的，我们彼此的关顾。所以希望你在你的四包小组里面多彼此认识，要找一些属灵的弟兄姐妹与你很好的相交。而且四包小组不是来到这个茶经里面我们吃东西啦、茶经啦就算了，还有要平日也彼此的探访、彼此的关顾。
在我今年三四月患病开始，我没办法去探访弟兄姐妹，但是在这个病发以前，我常跟师母一个星期去探访一个家庭或者两个家庭。探访他们的时候有很好的交通。现在我三月以后发病以后，感谢主了，是弟兄姐妹来探访我，这个是倒过来的探访，我感谢主。因为他们来探访我的时候也有机会跟我谈话，甚至有些新来教会的人也探访我，他跟我谈话的时候，他知道我有癌症，有一些以前玩过癌症的现在被医好的，他也把他的经历告诉我，以前有车祸的，有遇到什么困题的，他们都打开他们的心来跟我交通，我们就一同的，我为他们祷告，他们为我祷告。这个就是细胞小组里面发生的共享。我感觉到这个教会就是我第二个家庭，因为我的两个女儿都在加州，我的儿子今年当兵派到洪都拉斯，但是我有几个第二个家庭在这里，我们彼此的相照。我可以说论到世上的圣名，他们又美又善，这个是我最喜悦的。然后他看到其他的人以别神代替耶和华的，他的愁苦必增加，他们所教定的学我不献上，我嘴唇也不提别神的名号。那注意，我们遇到困难遇到疾病的时候，有很多亲友啊会用各样方法来告诉我们，你信的耶稣没用了，你要来到法轮功里面，他们可以治病啦，什么算命啦，然后看风水啦，那些东西不要跟着去，那是假神，那是邪灵所做的工作，我们要这样子的来依靠我们的神。然后第三方面，大卫就说要向里面来看，所以看到诗篇第十六篇第五节，看到耶和华是我的产业，是我杯中的份，我所得的你为我持守。这个看往里面来看是好重要，遇到困难的时候是自我反省的时候，遇到困难的时候是我在里面来再看看我跟神的关系是怎么样的。遇到困难的时候，我们求神给我们平安，给我们喜乐，来面对前面的不好的环境。环境有好多时候是外面是大风大雨，有时候所发生的事晴天霹雳的，我们想都想不到会发生这个事，但是就是这样子。我们怎么面对这个环境里面的大风大雨不太重要，我们心境比环境更重要。如果来到神面前，神把他的平安喜乐充满我们的心境的时候，我们看到前面神为我们开了一条出路。有好多时候我们为我们的不好的环境、不喜欢的环境来祷告，但是好像神没有垂听我们的祷告。但是你知道，在我经历里面就是说，神首先 来处理的心境，让你的心境改变过来的时候，你跪在那里祷告，然后神来安慰你，
帮助你，你的心境改善了以后，你再站起来的时候，看，这个不是世界末了啊。他用一个心境被改变的人去改变那个环境。大卫就是这样子，他说，你是我的产业，是我杯中的份，我得着的你为我持守，你就是我的产业，我也是神你的产业。没有任何的东西可以把我们之间的关系来分割，我是永远属于你的，你也在中间来保守我。然后他说，我不轻松了，只叫我的耶和华，我的心肠在夜间也警戒我，我将耶和华摆在我面前，因为他在我右边，我便不致摇动。他说，就是在这段时间里面，你来指教我，我也谦卑的得到你的指教，因为我常在你摆在我前面，因为你在我右边，我不致摇动。在希伯来文的圣经，这个我们的这里翻译的心肠是 kidney， 是我们的腰。以色列人不知道为什么他的心理学是讲这个腰是代表里面的最深的地方，所以可以放着心肠，放着心或者良心，就是我里面的最深的地方也在、啊、也警戒我，要我按照你所教导的来行。他说右边就是权柄与能力的地方，我常把你摆在我面前，因为你在我右边，我便不致摇动。从去年六月开始，我就患病。六月最初的时候，发觉小便有血，所以就去找膀胱医生。那个病一直延迟到这里，在这段时间，我不断的在我心里面来到神面前来检讨，来看我的心路历程是怎么样。那个膀胱医生发现我里面有个肿瘤，结果他替我开刀，开了刀以后是六月三十号开刀，看是三十号，好像六月三十号开刀，然后看他围扎，忽然全身发汗出来，我打电话到医院说我现在全身发汗没有力，那个护士说这个是正常的，不用再回来。那么原来是引起心脏病发，我也不知道。然后在家里面乱说话，然后后来醒过来的时候，跑到客厅里面，我跌倒，也不知道是什么事，没有碰到后脑，只是碰到这个键盘，神保守。然后就发着心口疼痛，那个时候我立刻对师母说要到医院，到医院医生一检查就说你心脏病， Allen 长老会的医院没有心脏病医生，要我送到 Dallas 的长老会的医院。那个经过十个小时，然后第二天凌晨四点钟他们把一个支架放在我的血管，然后在医院里面住了几天，出来几天，七月四号，国庆日，让我走了。国庆日买药买不到的，好难买。后来找到一个地方可以买到药，那个心脏病医生给我一个把血弄稀的
药，这个蛇弄死的药太重，那个七月四号晚上我吃了一粒，第二天是星期天，七月五号我发觉内部出血，但是我照样的来讲道，讲完道以后我对师母说要到医院，就立刻又到医院。那么到医院，急诊室里面的人就说你内部出血，因为那个膀胱开刀的伤口还没有完全好，这个弄把血弄到太细了，现在膀胱里面出血，你要住在医院，在医院他用好多方法来处理的事。然后过来的星期放我走了，然后我回家，星期六回家，星期一在家里面发觉好冷，我对师母说好冷好冷好冷，然后我晕过去了。师母打电话到911，911来说他不是发冷，他是发高烧105，他乱说话。结果911把我送到医院。我在那个911的车局里面，我不知道发生什么事，那时候我也晕过去，但是在那个车局里面，我感觉一个好黑暗的势力要藏我手里面的一些东西。这个是我的但以理书与启示录的讲义，我一直跟他驳斗，不准许不准许这个事情发生。结果后来到医院我醒过来的时候，有师母要天堂啊，有守节在我旁边，有徐刚。后来师母才告诉我，你一直说但以理书启示录，他不知道我说什么话，就是那段搏斗的事。我就感觉到我手里面还有一些东西是那个黑暗的势力要拿走的，所以我的工作还没有完成，我继续的要来侍奉我的主。结果到医院里面，他就发觉过了两天以后，我忽然发觉好多东西改变了。他们送东西给我吃的是用一次过的盘，进来的护士医生都穿一些保护他们的衣服，他说你是受着那个细菌的感染，这些细菌是不容易杀死的，要用特别的药掉在你的手里面，用点滴来杀药，大概要四个星期。结果我就一直带到医院里面，然后送到疗养院里面。七月底就送我走了。那八月第一个主日是圣餐主日，我觉得这个圣餐主日我一定要来讲道，应该来负责圣餐，与弟兄姐妹在圣餐里面彼此相交。那么有一次我去我的心脏病医生，他说你从加州搬过来一段这么短的时间就发生这么多事，可能环境对你不利，你不如搬回加州了。我也想过要不要，但是我跟师母都好清楚是神带领我来在德州到你们的教会来侍奉主，所以那个市长在牢里面经过就算。我记得我在加州侍奉的时候，我牧养教会，我也有一个神学院在那里教书，但是我遇到你们当中一个姐妹 Sharon 的妹妹，他是赖可宗师母，赖可宗师母跟他是我以前的学生，
他说他就几个圣道位有需要，他要找主任牧师，找了好久找不到。他说你是圣道位的牧师，是圣道位人，为什么你不位到上圣道位里面？我也想想，我是圣道位长大，圣道位神学院毕业，圣道位案例，圣道位差过做圣教士的一个人，在加州我好像是在旷野里面走了一个圈，现在应该是回家的时候，所以一直为我们这个圣道位祷告。八月份来见各位的时候，我感觉到你们是一群好喜欢神的话语，好追求认识真理的人。我喜欢来教导神的话语，教导神的真理的人，好像是很好的搭配。所以我们一直的祷告，发觉神要带领我们来这里，所以就开始要颁奖。在加州有些人就问你为什么要搬到德州啊？德州几个人几个地方没有什么中国人，这里好多中国人，你为什么要搬到那个地方？我告诉他们是神带领他们，有些不明白，后来我就讲笑话对他们说，我去德州种冬瓜，因为以前我在达拉斯神学院念书的时候住了一个房，后面有个小小的地种了一些冬瓜，没有管它。加州夏天不下雨的，所以好难种这些东西。德州那个时候夏天下雨的，过了一阵子有个大冬瓜出来，所以我说我们就去德州种冬瓜了。去年我种过冬瓜，没有收成，因为没有时间去浇水。去年没有什么鱼，不是单单种冬瓜，有一个教会在这里。我们感谢主，来到这里的时候得到弟兄姐妹的照顾。那么那个膀胱医生说你现在没事了，可以了，三个月以后才来见我。后来过了一阵子，今年三月初的时候，我发觉我走路的时候有时候就脚疼痛起来，不知道是什么事，找家庭医生，家庭医生就用超音波来看过，看过他说你的好像膀胱里面有个肿瘤挡住这个肾管，你的肾现在有水在里面，你要处理这个事，要找膀胱医生来处理。我就找膀胱医生，那个膀胱医生约好时间来用一个镜放进去来看，用了镜看，他把那个管放进去，放进去，他忽然说：“机器坏掉，那个灯泡坏掉。”我没有背后的灯泡，在黑暗里面我看不到。现在你下个星期再来，有这样的事吗？这个不是中国吗？这个是美国吗？为什么会这样子的？但是在这段时间里面，复活节那个晚上，复活节早上我还在站在讲台上面，复活节那个晚上我疼痛得不得了，结果要去医院急诊室，他们用了好多时间来找什么问题，用超音波也看不到，然后用 CT scan 才看得到，原来我的骨头里面的盘骨里面有个肿瘤，而且膀胱里面有个肿瘤。然后他叫了个膀胱医生来，直到膀胱医生星期三才替我开刀。开刀以后他说，你这个肿瘤跟以前的肿瘤一样，不过这个肿瘤已经进到你的肌肉里面，
癌细胞跑到外面。这个是个意想不到的事，好像一波未停，一波又起，好像我们中国人说父母丧志，卧不当行。究竟是什么事？这个医生误诊弄到这样子，但是怎么算？只有靠着神来处理的事。里面还是要坚定我对神的那个信心。神啊，我的生命就放在你手里面，我是属于你的。你给我工作还没有完成的时候，你不会把我的生命收回去，你会保守我。就依靠他，那个星期三，3月30号开完刀，星期四我回家。4月份，圣餐主任，我又站在讲台上，跟各位来分享神的话。我要感谢神，在这个心路历程里面，他不断的来看顾我。第一个主任，我不会，如果我身体有力量，我不会请外来的长员来讲道，因为这个圣餐是跟各位来一同的来纪念主的时间。所以你看到我5月份是坐着轮椅上来跟各位讲道，我6月份是用这个 walker 上来讲道。你看到神的恩典真够用啊，经过2个月我可以走路上来讲道，而且也可以从中间这个楼梯跑上来，我不会从这里跑下去，不会从这里跑上来，是神的恩典。神在我身上的要完成他的旨意。我以前在香港的时候，是在香港的宣道会的建道神学院来毕业，后来才来到达拉斯神学院来在深造。建道神学院我练了4年，在达拉斯神学院练了4年。谢牧师是我们的老前辈，他是我的学长，他也是建道神学院毕业。我们为建道神学院来感谢主，他们训练出来的学生都是不怕受苦，忠心的来侍奉主。香港建道神学院里面，这个刘福群牧师院长，他是美国人，他一直我不需要这个，谢谢你，他好关心我。好，谢谢。他1936年到广州，广西梧州，那里已经有一个建道圣经学院，他做了院长。到1949年，中国的政治改变，他就带着一些学生到香港，建立了香港的圣道会的建道神学院，所以他被称为香港圣道会建道神学院之父。他一直在中国里面侍奉了40多年，他在广西学了一口很流利的广东话。他给我们不断地提醒我们，这个建道的精神就是要开放屈服活跃的来侍奉我们的主。所以这个建道精神在我的心里面打了一个烙印，我就一直的好像其他的毕业生一样，
就是开放屈服活跃的来侍奉我们的主。我们见到的同伴的时候，我们的来一般的伴信也是礼物，有至死忠心，我就赐给你了生命的冠冕。我是班长啊，所以我要带领弟兄姐妹那些同学，都是要务要致死忠心来侍奉我们的主。不过再看看以前的前辈他们侍奉主了，我这个算的什么？看看宋尚杰博士，他从美国回去的时候，不断的努力的讲道，到东南亚去讲道，他一讲道就讲6个小时，他在讲台上是跳来跳去的，有时候在台上，有时候在台下。有一阵子他的医生说他有心脏病，请他不要乱跳，他也不管，他就是这样子跳跳跳，然后他就说他的心脏病就是因为他跳来跳去就好了。有另外一个王明道先生，他90多岁才离开世界，他在中国监狱里面做了25年，他身体也不太好，有时候弟兄姐妹请他讲道，他没有办法站起来，他睡在床上面，那些弟兄姐妹就整个床跟他一同抬上来，他睡在床上面来讲道。看到这一群的老前辈，我们算得什么？然后大卫他处理好他内心的问题的时候，他就可以往前来看，他往前来看的时候就看到，因此我的心喜欢我的灵快乐，我的肉体也要安然居住，因为你并不将我的灵魂撇在阴间，也不叫你的圣洁变朽坏。他已经准备好面对他的死亡，他觉得这个死亡不是可怕的事，因为神不会将他灵魂撇在阴间，也不要叫你的圣洁变朽坏。在使徒传传里面，彼得就引用这节圣经讲到主耶稣的复活，所以今天我们看到，因为主耶稣的复活就带给我们有这个复活的盼望。主耶稣胜过死亡，我们也可以胜过死亡。我们前面就是死亡放在我们前面，我们也可以安然的居住，因为有神与我同在，他不把我的灵魂撇在阴间，也不叫圣洁见朽坏。你必将生命的道路指示我，在你面前有满足的喜乐，在你右手中有永远的福乐。我们就是在这些危机、这些黑夜、这些想不通的事情的时候，我们依靠主继续的前进，神一定会看顾我。在广州有一个好出名的教会，叫做广州大马站教会，这林宪高牧师也是见到的校友，当时是他是在中国里面见到圣经学院毕业的，他一直没有离开中国，在广州传福音。政府不喜欢他，因为他不听话，他不参加这个上级教会，他是家庭教会，然后家庭教会好多人大家一处，原来教会越来越大，政府来清算他，清算他6次，每一次都从他家里面所有东西都拿走，什么东西都拿走，他要重新再来，要重新再来。然后后来他在大马站35号建了一个教堂，叫做大马站教堂，神赐福给他，因为他不怕这个死亡，不怕什么清算，还是努力的侍奉主。结果他每个主日的聚会的人数有几千人。后来前几年他暗示阻碍，
教会为他准备安息礼拜的时候，但到政府批准星期六来开这个安息礼拜，但是后来政府就觉得星期六会太多人来，改成星期五，希望少一点人来，没有办法改成星期五。那天是下大雨的时候，结果有30,000人来参加他的安息礼拜，人安息礼拜要分开好多次排着队进来。我们就看到一个忠于神所托付的，不怕危险，不怕黑暗的试炼的，我们就是这样子靠着来前进。我们看到启示录的12章第11节，那里讲到在大灾难里面，这个敌基督怎么迫害在大灾难里面信耶稣的人。我们这一群人已经被提了，不过在大灾难里面还有一些人在大灾难里面经过好多痛苦的经历，然后信了耶稣，撒旦来攻击他。他说弟兄胜过他，胜过撒旦，是因为三方面。第一方面是因为羔羊的血，不是靠他自己，是靠羔羊的血。第二个是自己所见证的道，不是他所听过的道，是他生活里面见证的道。而且第三方面，他们虽然死也不爱惜生命，他把自己的生命都献给神。不惧怕死的人，撒旦没有办法做什么工作。所以看到大卫在这黑暗里面来唱出一个海歌，就是说我的心快乐，我的灵要心欢喜，我的灵快乐，我的肉体也要安然的居住。这个好像罗马书第八章里面的使徒保罗在这个受苦的时候所带出来的一个黑夜的海歌一样，请我们一同来念这几节圣经。谁能把我们与基督的爱隔绝了？难道是患难吗？是逼迫吗？是赤身露体吗？是危险吗？是刀剑吗？仍然靠着爱我们的主，在这一切的事上已经得胜有余。请我们低头，我们同心的祷告。我们亲爱的恩主，我们来到你面前的时候，看到你怎么为我们的罪过被钉在十字架上，用求你用你的爱激励我们。我们看到在这个时代里面，这个社会好黑暗，我们的环境好像会带来我们好多迫害。我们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在这个不如意的环境里面生活，在这个弯曲黑暗的时代里面开始发出你给我们的光芒，照亮这个地方。求主保守我们个人，求主保守我们的教会，让我们开始靠着你的爱来胜过一切，因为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把你与我们的爱隔绝。我们看到神的爱就是在基督耶稣里面，但靠基督能够得胜一切，认为基督就是我们的一切的一切。我们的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